恭喜你已经成为了摩尔庄园的居民，我邀请了种植专家梅森来帮助你更快地适应庄园生活，他已经在农田边等着你了，快去看看吧。哦，我必须先回向导社了，最近庄园在筹备庆典，一下子来了很多新朋友呢，我得去帮忙，如果遇到什么问题可以去摩尔城堡那找我。受杰西的托付，我来教你一些种植的技巧，只要勤劳，你的家园一定会焕然一新。哇，没想到你的家园农场这么大，不考虑成为 SMC 的农场主吗？哦，对了， SMC， 现在就来看一下 SMC 的职业吧。你好，我是梅森，是超级摩尔俱乐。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掌握种植技巧，你将来一。恭喜你成为一名 SMC 见习，我们可以通过完成 S， 除了 SMC 职业任务，当然想要成为农场，你的出售箱好像有一些，哎，你好像。你好，我是梅森。
恭喜你赚到第一笔魔。贩卖机每天供应的种子数。辛苦你了。哦，光顾。通俗点来讲，就是打造一个属于自己的温馨家园。说到这个，嗨 ，baby， 我是 Will， 把装饰的事。就知道没庄园里的居民啊，像你这么勤劳的摩，我再附送给你一套四人发家致富小。不要只沉浸在赚取摩尔，繁荣度提升可以进。你看到池塘边上的牌子，你的钓鱼台阶。哇，运气真不错，每个人的家园。哎呀，你住哪儿呢？
这光秃秃的土房子，作为一个家具店老板，以后需要添置东西的。我看看 baby 出来这么久，抱歉，吓到你了。为了欢迎你加入摩尔庄园这个大家庭，我给你带来了一份特别的礼物。是一只拉姆，是我们最真诚的朋友。
我是庄园向导杰西，新人有什么？哇！欢迎光临啊，我是斯尔特，店里的衣服都是我设计的，期待你的下次光临，可以随便看看，有期待你的下次光临。
你好，小农夫，我是尼克。哦，哦，